接着我们要带您来关注的就是哦，这个挺张亚中的这个粉丝有没有可能会变成挺柯文哲呢？就在网络上呢，有这样子的一个社团，原本是挺张亚中的，可是就在张亚中败选之后呢，全部变成挺柯文哲，一起来看看。那个群组有多少人？300多个。张亚中的支持者真的会变成柯粉吗？想必连柯文哲都很好奇，因为他看的这个群组虽然名为台湾的选择柯文哲，本来挺的却是张亚中。他特地来讨论是没有意义的，单一个案很难说个准，但这群组瞬间从深蓝自漂白，每一则都是支持民众党的言论。很难想象他原本叫张亚中，救党救国救两岸，在张亚中选党魁失利后就变心，有人昵称唯一支持民众党，高喊黄珊珊北市，高虹安新竹市，有人附上加入民众党的连结，还有叫黄静莹的也在帮民众党号召党员，因为都不是本人账号，演变也太过戏剧化，就被指示绿营在反串。网络的世界本来就扑朔迷离了，特别是在之前呢、那个林伟峰的案例，在现阶段呢、网络的世界。当然不晓得这个叫到底是不是反串的。支持我的群组大概有好几百个，甚至上千个哈，你真的不知道。那支持柯文哲也很好啊，大家是不是一四五零反串的还是什么的，真的没有关系了。网络世界难分敌我，两位男主角的回应都很保守，尤其之前国民党厮杀激烈，不少人认为不管蓝营谁当家都会有人脱党，怎么看柯文哲都渔翁得利。只是若真的接收张亚中的粉丝，对柯文哲真的好吗？每一个人在不同的族群都有支持度，只是高低而已，选举都没有竞争，这才奇怪。所以也不用去说一个比较激烈的竞争，那就说人家刀刀见骨，有时候看不到的才可怕。在不知道朱立伦如何出招前，柯文哲更显谨慎，避免先前讨到的红利全都吐回去。TVBS 新闻朱光宏、黄少平、李品仪、李一婷台北报道。台北市长柯文哲，另外呢，除了还有一个柯文哲的新闻跟张亚中的之外，我们还要再带您来看的就是刚才我们提到了党魁的事情哦。那么国民党主席选战落幕，下午朱立伦跟江启臣选后首次会面，也谈了70分钟。外界关注就是主席是否提前交接，避免空窗期。来，这边有问题啊。用抱抱展现交情没问题，只是怎么感觉却还是有点尴尬啊。朱立伦、江启臣两人在选后首次会面就谈了70分钟，有触及到主席提前交接的问题吗？这个我来说，你来说。既然已经完成选举，其实新任的主席他绝对是可以马上上任，没有问题的。我随时准备好了，那江主席也非常诚意的随时准备好交接。一改日前态度，看起来提前交接有谱了。朱立伦让江启臣发言，似乎不想抢现任主席风头。那10月的罢免陈柏惟又要谁来主导呢？尤其台中是江启臣地盘，但朱立伦现在若愿意提前上任，这也代表山 Q 可是他的第一站，势必也会想取得一次重大胜利。这你不用担心太多了，这个不止三 Q， 接下来公投，接下来每一项工作，江主席永远都是国民党团队最重要的一份子啊。那敌人也应该是中共啊，本来在反攻大陆，现在在反攻杀戮，这我也看不懂他们在干嘛。不过说到台中，新北市长侯友宜9月27号也到台中跟市长卢秀燕交接全运会，而同一时间，主席当选人朱立伦来到新北议会谢票，两人没同台，难道是刻意错开吗？选前跟选后都有跟侯市长通电话。我现在最重要的是新北市长，领头羊的市长已经讲话了，谢谢。连卢秀燕都避谈，蓝营主席选战结束，对朱立伦来说，党内整合的挑战才正要开始。TVB 新闻陈俊令强台北采访报道。大陆华为集团财务长孟晚舟跟美国达成反起诉协议之后，火速的回到了深圳。他回国呢，被视为民族英雄。孟晚舟在机场谈话还特别提到感激习近平将他的事放在心上。尽管大陆从头到尾否认是进行人质外交，但是在孟晚舟获释之后，大陆马上释放拘留的两名加拿大人，也有国际媒体就批评大陆不演了，摆明承认两位加拿大公民就是人质。激动大合唱，机场举牌，全中国大陆同步直播。
现场我们听到很多的人嘛，在高声的欢呼，欢迎回家。当穿着一身大红洋装的华为公主孟晚舟从加拿大回到深圳，踏出了专机舱门时，在网络上收看直播的网友留言爆亮。仿佛现代民族英雄凯旋归国，孟晚舟变成了全民偶像。我终于回家了。深深一鞠躬，声音还微微颤抖，看得出他情绪相当激动。孟晚舟照着飞机上写的手稿发表简短演说，但是三句话不离祖国。习主席关心我们每一位中国公民的安危，同样也把我的事情挂在心上。特别提到谢谢习近平以及中国政府的协助斡旋，结束这1000多天来的软禁。有五星红旗的地方，就有信念的灯塔。如果信念有颜色，那一定是中国红。孟晚舟这番感谢演说可说是爱国金句连发，深夜炒热全大陆的爱国心。舟虽晚，终归航。孟晚舟终于平安回国，这是因为她背后的国家叫中国。媒体形容为晚舟归航，还有人用扑克牌排出了孟晚舟的人像照。舆论压倒性的将孟晚舟事件视为中国挫败美加阴谋的成功案例，更说孟晚舟代表着大陆企业家的抗争精神。加拿大、美国无论是怎么诱惑他啊，包括到最后时刻还要诱他这个认罪啊，诱他交罚款，都没有为之动摇，因为他的坚持啊，使得美国的很多图谋啊。没有得逞。还有媒体将孟晚舟在加拿大被拘禁时的衣着拿来害获释后做比较，说之前的穿着较为暗沉，一重获自由马上穿上一身红。还有媒体发现她的左脚脚踝因为3年多来都佩戴电子脚镣有着明显瘀伤。电子脚镣每2秒就会更新 GPS 资料，佩戴电子脚镣的犯人超越事先划定的地域则会发出警报。大陆媒体批评加拿大让孟晚舟戴电子脚镣简直是严重侮辱。不过大陆从上到下对孟晚舟的热烈相挺，国际媒体倒是不以为然。They have considered her to be a political prisoner, if you will. The same feeling that many in Canada and around the world have felt about the two Michaels, even though their espionage trials went on. 因为在2018年12月孟晚舟被捕的10天之后，两名当时在大陆的加拿大人康明凯、史佩佛也双双被拘留，而就在孟晚舟搭机回到深圳时，两人也同时获释，准备回到加拿大。在经历1000多天的拘留后，两人一降落加拿大领土时，总理杜鲁道特地前来接机。These two men have been through an unbelievably difficult situation. 之后，当前外交官康明凯转机回到多伦多和妻子团聚时，他非常低调，并没有接受媒体访问。但是这两人不管被捕和获释，都和孟晚舟事件时机重叠，说两件事没关系，实在是难以取信外界。This had anything to do with hostage diplomacy, that it was not retaliation, and yet how could anyone think anything but given what has transpired here? 国际媒体批评大陆释放两名加拿大公民，无疑直接承认他们就是人质。虽然美中加之间现在先解决一笔旧账，但是大国竞争依旧。孟晚舟事件不代表美中关系就会因此回温。TVBS 新闻综合报道。没有错，孟晚舟案呢，虽然暂时告一段落，但是中美加关系的下一步会怎么走呢？交给资深记者谭一伦。这几天在国际上面最夯的议题莫过于是华为的首席财务长孟晚舟终于在3年之后反抵他自己的国门，也就是中国大陆。24号他获释之后，25号就抵达了深圳的机场。直播的画面大家应该都印象深刻，因为他穿的是一袭大红色的西装返回到中国大陆。不过同时两位遭中国大陆拘留的加拿大人也回到了加拿大，这被说好像是冷战时期的人质外交。
调，因此学者说这是一个相当不愉快的经验，加拿大将对中国大陆的不信任感也加深。但不少人可能对于孟晚舟的始末不是非常清楚，也简单的帮大家来整理。其实孟晚舟是在2018年12月，当时的美国总统是川普，认为华为违反了出口禁令，所以要加拿大把正在温哥华转机的孟晚舟给逮捕。那后来在9天后哦，这个两位加拿大人也遭到中国大陆的拘留。那中间当然也有一些诉讼跟一些判刑的部分。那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在9月初的时候，拜登跟习近平也通话了，就被视为是拜登在递出橄榄枝。24号，孟晚舟就获释了。那这是代表接下来美国跟中国大陆之间的科技竞争会比较趋缓呢？但学者分析说，应该还是会继续对华为来进行施压。倒是中国大陆跟加拿大之间的贸易是可以修复的，不过在外交上面仍然会形成隔阂。确实，你可以看到加拿大的外交部长加诺就说了，如果说加拿大跟中国大陆的关系正常化的话，他认为是不存在的幻想，因为接下来加拿大也会睁大眼睛跟中国大陆保持共存、竞争、合作以及挑战。大陆珠海航空展将在周二开幕，那么解放军提前大秀军事记录，那么来看看歼十 C 换装进阶显示器，飞行员能够像钢铁人一样检视数据，还有反潜作战王牌彩虹六大型无人机，还有歼二十轰六 K 首度亮相曝光的战机当中，歼十六 D 更被外媒誉为是美军 F-35 战机的克星。空中飞行表演气势磅礴，抢在大陆珠海航展开幕前夕，解放军八一和红鹰两支飞行队以飞行员第一视角镜头让外界体会空中飞行的急速快感，长达32分钟的飞行表演同时也在挑战飞行员极限。双机对飞，太漂亮了，这也是八一飞行表演队在本届航展首次进行试验性的一个飞行演练。第一个，我们的整个编队队形都很小，一旦这个太近了，空中遇到跌气流了，或者配合不好，因为空中相撞，尤其是在低高度的时候是看不清天际线的，尤其我们在滚转到倒飞的时候，就感觉这个头皮蹭着地面在滚转。这次中国航展本来在去年11月登场，但因为疫情延到了今年9月28号才开幕。整个展场规模从8个展馆扩大到11个展馆，当中的这个兵器馆呢，有多达62项是首度参展。因疫情延了一年的珠海航展，展馆在扩大，各款陆海空武器精锐进出。这前半机身都还包覆着的就是首度亮相的歼十六 D 战机，是解放军的新型电战机，它具备了真攻防一体的综合作战能力。有外媒分析，这可能可以压制美军在印太部署的 F-35 战机。包括歼二零、运二零、空警500、轰六 K 等都是首度亮相，其中以歼一六 D 最引人注目，它被外媒誉为是一款空战利器，也是美军部署印太地区的 F-35 战机克星。歼十六 D 飞机投入实战化训练，进一步提高空军电子进攻能力，支撑空军作战范围拓展和空军战略转型建设。同时间，解放军重量级明星歼二零战机也在珠海上空进行演训。不止歼二零，还有运二零运输机，以及直二零，还有无侦七高空无人侦察机都已经抵达珠海。无侦七这个无人侦察机系统是我国自行研制的高端大型无人机系统。无侦七系统主要是以提供情报的方式，用于战略侦察和战术侦察。另外，超音速多用途战斗机歼一零 C 在天黑前抵达战场。这款解放军研发的第三代改良型，携带了多款武器系统，装备大幅升级。换装了广角衍射平视显示器，功能简单来说就像电影钢铁人一样，飞行员平视机外视景，同时能看到仪表数据、飞行参数以及火控数据。解放军国产新型战机齐聚超强参展阵容，怎么能少了这款彩虹六大型无人机？彩虹六的最大起飞重量能够达到7.8吨，最大有效载荷可以达到2吨，它挂载着各种各样先进的光电探测系统和雷达侦察装置。彩虹六被认为是一款高空长航式无人机系统，适合在高空收集情报，有望成为反潜作战的王牌。
其他像是运九医疗救护机、空警500预警机，大陆珠海航展有备而来，解放军准备要大秀军事肌肉。TVBS 新闻综合报道。再看中国大陆科普杂志《舰船知识》有最新文章模拟解放军攻台，甚至提到了解放军新一代的航母可以突破第二岛链。再交给一轮带我们来了解。中国大陆对我们的威胁一直都在，甚至也在模拟攻台的情境。最近在他们的这个内部的科普杂志有个叫做《舰船知识》，也说解放军有新一代的003航母是有望可以解除攻台的限制，也就是要突破所谓的第二岛链。但在讲这个主题之前，我们要先了解什么叫做003航母。它是继山东跟辽宁舰之后，解放军下一艘配备电磁弹射器的航母。其实共军主要还是希望在区域拒止反介入这边来进行，也就是台海一旦发生战争的时候，美国跟其他盟友是没有办法进到这边来帮忙的，这是中共攻台的一种想法。但是有这个杂志里头也讲了可能攻击的路线，像是东风16的弹道导弹以及东风10A的对地导弹可能会先瘫痪台湾的机场以及导弹基地，经过第一轮的轰炸之后，再有歼16摧毁我们的军机跑道，像是小型的机场还有高速公路。共军的想法是由此可以争取时间，让他们的士兵穿越台湾海峡，进而直接攻占台湾。面对中国大陆的威胁，蔡政府大量增加军事预算，不仅呢对美军购，更是大力的发展国产军火，尤其特别着重的是国造飞弹的研发跟量产，要把台湾打造成一座刺猬岛。当然随之而来庞大的军费，却也造成的就是严重的财政负担。军舰、飞弹、战斗机，台湾军事采购创出历史新高，也呼应行政院长苏贞昌对于国防事务一贯的主张：自己的国家自己救，也只有自助才能得到援助。身为鹰派代表的苏贞昌，今年送交立院的施政报告提到，台湾唯一的选项就是要展现自我防卫决心，让自己更强大，国际才会看得起我们。而苏院长发下豪语的底气，就是史无前例的国防预算。明年度国防预算高达3726亿，还不包含470亿的 F-16V 特别预算，以及5年2400亿元的海空战力特别预算。除了持续量产沱江级军舰，最重要的就是发展各式国造飞弹。在资源有限的前提下，国防建军的先后顺序就必须以不对称思维来出发。像是飞弹本身就是一种不对称武器，因为制造飞机军舰往往旷日费时，而且要价不菲。但是一枚价格不到十分之一的飞弹就能轻易摧毁这种大型目标，因此国军全力发展飞弹科技就是非常正确的选择。台湾防空飞弹密度全球前三，自制的天宫系列将持续研发量产，而攻击型的雄风家族以及具备源头打击能力的雄升飞弹，未来都是重点科研项目，俨然是把台湾打造成一座刺猬岛。一般预估2027年中共可能会有具有对台湾全面攻击的能力，所以在时间压力之下，我们当然选择就是这种飞弹为主要的投资，优先的投资。国造的飞弹性能非常不错，但是就是产量比较慢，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学术语言叫做 mix strategy， 就是混合的战略，你还是可以维持自己的生产能量，但是大量的从国外购买。但发展国产飞弹的同时，对美军购逐步到货，财政压力也将逐年增加，更别提进行中的前舰国造，未来若进入量产阶段，又是一大笔天文数字。这些高价位尖端军武，花钱买还不是问题，后续的维护才是头痛的开始。一个武器在整个服役期间，它的支出，采购的预算大概只占40%左右。那我们现在国家的财政，如果连这个40%的采购成本都已经感到非常的吃力，税收都已经无法支应，要用特别预算举债的方式，那接下来服役期间剩下60%的维修成本还有性能提升成本，难道还要再编特别预算吗？这样的结果就是我们会买了一大堆武器没有错，可是以后可能年度之内没有足够的经费进行维修，必要的维修没有足够的经费进行必要的性能提升，那其实只会让这些武器的效率快速的下降。
目前总体国防预算还不到全国 GDP 的3%，台湾财政负担已相当吃紧，得用举债的方式来支应。虽然提升国防实力人人都支持，但想一次通通采购到位，恐怕会让总体资源捉襟见肘。我们今天政府大幅的举债，把这个所有的压力推到未来，那么在某一种程度上面是展现国防的决心，但是现在的年轻人，当你要养小孩，当你要替小孩出学费的时候，现在借的钱就是现在的年轻人要还。台湾资源相对有限，对抗财大气粗的中共必定是场艰苦的硬仗，想成为扳倒巨人的大卫，终究得发挥更多的智慧。 TVBS 新闻徐坤山、顾尚君台北报道。欧洲最大经济体德国星期天大选，接替梅克尔的人选会是谁呢？党协商恐怕要历时好几个月，再交给一轮。而即将结束长达16年的总理生涯，接下来是谁接呢？是各方关注的焦点。但这也牵涉到德国复杂的选举制度，就带您简单的快速了解一下。其实他们的总理并不是直接民选出来，而是由联邦议院投票所选出。每一个德国选民有2张票，一个是投给候选人，另外一个则是投给政党。那政党的比例也出炉了，像是社民党拿下了25.7%，那德国总理梅克尔所属的保守联盟党拿下的是24.1%，那当然有像是绿党、自由民主党以及右派选择党都拿到了10%左右的比例。但是你可以看得出来哦，这几个政党都没有超过30%，也就是没有办法单独来组阁，所以他们接下来要拉的就是小党了，有可能社民党会跟绿党、自由民主党跟右派选择党来进行合作，也可能是梅克尔所属的保守联盟党跟小党之间来进行合作。那一旦有了结果之后，他们就会形成一个联合政府，就会要开始进行谈判，反复的磋商协议，最后推出一个新的总理人选。但这个新的总理人选也必须要由总统提名之后再进到联邦议院投票来选出，所以这复杂情势现在看起来梅克尔还必须再留任数周到数月。社民党的支持者情绪还翻天，不敢相信德国政坛真的变天。Ich bin komplett baff. Also in 3 Landtagswahlen so krasses Ergebnis einzuholen, ich habe gerade gar keine Worte mehr. Das ist Wahnsinn.根据开票结果，社民党拿下25.7%的选票，微幅领先梅克尔所属基民盟1.6%，而绿党则是排行第三，拿下约14.8%的选票。SPD gemacht haben, weil sie wollen, dass es ein Wechsel in der Regierung gibt und auch weil sie wollen, dass der nächste Kanzler dieses Landes Olaf Scholz heißt.不过因为没有任何一个党得票率破30%，等于阻隔还有得瞧。开票夜当晚，梅克尔尽管戴着口罩，却不能看出心情沉重，因为票数真的太惨。And so after 16 years in power, not only did they not come out ahead, but they've actually scored their worst score in the history of the party. And if you look at the numbers as they stand right now, it's interesting to see that basically about 76% of Germans did not vote for Angela Merkel's party.尽管无法风光下台，但梅克尔还是在德国政坛留下辉煌历史。So war mir Gott helfe。2005年上任的他，除了在男性为主的德国政治圈闯出一片天，在位时间更和前总理科尔不相上下，都是16年。梅克尔甚至成为欧洲稳定的代名词。Europa scheitert, wenn der Euro scheitert. Europa gewinnt, wenn der Euro gewinnt.他带领欧洲度过2008年雷曼兄弟破产酿成的金融危机，以及2012年希腊债务问题，守住欧元。只是关关难过关关过的他，还是遭遇挑战。Ich muss ganz ehrlich sagen, wenn wir jetzt anfangen, uns noch entschuldigen zu müssen dafür, dass wir in Notsituationen ein freundliches Gesicht zeigen.Dann ist das nicht mein Land. 2015年的叙利亚难民危机，梅克尔主张敞开大门收容百万难民，却引爆反弹，导致声望下滑。但要说他16年来的最大挑战，还是这件事。
今年七月，德国在历经一整年的新冠挑战后，又遭逢百年洪灾。偏偏接班人拉谢特在紧要关头出包，被拍到看灾时大笑，就连投票日当天还搞乌龙亮票，哀鸿行为愚蠢，缺乏领袖魅力。Armin Laschet made it very easy for the people who somehow disliked him to explain why they dislike him and why they wouldn't vote for him, and that I think could become a fatal effect.In his election campaign. 相比之下，社民党63岁的肖兹曾在梅克尔任内担任副总理和财长，一丝不苟的形象更像铁娘子接班人，也受选民青睐。I'm a social democrat. The people know this, but they know that I'm a very pragmatic. He appears very confident in what he promises. Well, one thing is his experience, certainly.而基民盟除了在气候议题上摔了一跤，梅克尔对中态度也备受质疑。不论是在访美毕业旅行，又或是北约峰会，还是 G7 会议上，梅克尔多次强调中国是竞争对手，也是伙伴，不加入抗中阵营。We talked about China, and there is a lot of common understanding that China, in many areas, is our competitor. Trade with China needs to rest on the assumption that we have a level playing field.但毫无疑问，下任总理的执政挑战都不会比梅克尔来的低，因为得组成联合政府，绿党和自民党将扮演关键的造王者，而后续可能出现的三党共同执政也将为欧洲局势带来变数。TVBS 新闻综合报道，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